夏天雨水多，闷热又好贪凉，吃空调，吃冷饮等等，久而久之体内就容易积累湿气，体内湿气重不仅影响健康，精神状态也不佳，还容易使身体水肿，造成肥胖等等。这道冬瓜薏米排骨汤不光清香宜人，还可去湿气利小便等，是非常健康的一道汤水。把排骨清洗干净后，冷水下锅，放入几片生姜，一勺料酒，大火烧开后，将排骨捞出备用。接下来把冬瓜清洗干净，去皮去瓤，然后切块备用。薏米淘洗干净，然后和冬瓜块、排骨一起放入锅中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盖好锅盖，炖一个小时。接下来再放入两勺食盐，再炖十分钟即可。如果说是用电饭锅来炖，更加省时省力，很适合夏天。这样一道美味健康的冬瓜薏米排骨汤就做好了。